知咩？你唱男定唱女啊？嚇！我唱女啊？咁咩？我唱男啦。你唱女唱得到㗎？係啊。在對對嘅上是你始終不肯退後，遺忘我，感激你心意，但情人的知己分開任意，怕我像你壞了事。完了吧，無意外，從你啲感情，哎呀，唱咩鬼啊？一段感情才能追求將來，你就是沒存在。完了吧，然而你不在，情況一瞬間想換變改，告別從前總是不易，回也只得我在，我竟未能尋覓下一位是我。落緊。一定要唱到有起碼合唱啦。我贊成。手在活流行的，我共你去到最遠，也只是我有情。如現世嘅活小人的該是勇敢，還是被肯定？是我不得才能會分清我心意，對望你打真正要同你對望啊！我會嘔嘅喎。會發生壞嘅事。完了吧，無意外，從今開始難道我寂寞不來？你識唔識唱㗎？一段感情，追求將來，就算我沒存在，唱埋呢句唱埋呢句。仍難生情盡遠是啲心放開，告別從前總是唱埋呢度就得。唱埋呢句。在這愛